这一次火灾发生于1月7号，从1月14日慈济进驻 DRC 开始，也有一些紧急的需求，有一些物资上的调配，都有马上的满足。这一次山火的发放，第一场的发放非常的圆满。圣人期许我们就是内心是道场，要让灾民呢有感。那昨天呢，其实是我们都做到了这些灾民呢，从祈祷开始就很多的就已经开始流眼泪了。那个志工呢，要跟他们就是倾听他们讲话，讲他们心里的话。这些灾民其实他们也讲，除了物质上的这个需要帮助之外，他们心灵上面其实是非常的需要大家的抚慰。我想我们在美国的净思弟子呢，都有做到上人的期许能够让这一些的灾民呢，感觉到我们的这个对他的抚慰是真正有感的抚慰。这一波的灾情很挂心，而且呢，也是很紧张。我们也有一位华亲他的家也在这一场火也烧掉了因为他是慈济人心念一转总是呢被毁掉的假象物质，他可以呢放下了，真诚的一念可以呢投入去帮助别人，这是很了不起，真的对他也很感动。所以各位菩萨，我们更需要呢爱的能量靠近汇合，要和全美慈济人的核心，因为有了都你的双手，都他的双手，我们的一手牵手，千千万万手伸出来支援，相信就会比较轻松所以舒服，感恩感恩慈济人我的弟子净思法脉慈济宗门的弟子们，大家都是用这一份真诚的爱，真正的和而且呢协力去付出，这些很感恩那知道慈善的救助我也很期待我们的这个人文人文也要做得好。这个不是要炫耀自己，但是慈济在美国30多年了那这一股因缘，我们还是要积极我也希望我们要做到有效力的帮助，所以这一点大家还要再汇合起来，把师父今天又在说的有效力的帮助，让慈济的诚意站立在美国，站起来在美国美国呢是国际的平台，期待慈济在这一块平台千年百世
我们要延续下去，为佛教，为众生。明朗的是佛教团体，而且呢，我们要开阔范围，不分宗教，我们要尽量缩短时间，能及时帮助到物资卡可以说话哦，还要为他们呢，再有一封有感情的信，给他们呢作为纪念呢，也是期待大家能遇到了有灾难就不要忘记，不要忘掉说曾经有过，也曾经呢人间有情，所以这就是我们在这一场加州这一波的启发，我们要如何积极，我们大家都在努力中哦，感恩啊，大家人很幸福啦，一定要再接再厉，莫忘师父对大家的期待，合格好啦，为美国这一波的有形的火灾，把它熄灭掉，把无形的我们的心宅，我们呢大家汇合起来，这一波的经验，大家分享，未来啦，未来的人间呐，这个灾难不是没有，但是呢，我们要如何来教育一代传一代？所以我们现在有责任，这一波的经验，我们要传给下一代，和互协，这就是把握因缘的大灾教育，这就是咱的教育的。但是呢，我们要教育，还要呢自己以身作则，大家要虔诚。那我们要保护了众生命，这就是呢保养我们的心灵的这个大体，滋润我们这一个豪华的这个心态啦，让它时常用爱滋润，就袂遐尼真干燥，一个火滴咧，都烧起来。我们一定呢用爱滋润，所以这就是教育。教育呢，爱人爱物，所以人与人之间要相爱。那人呢，就是万物之灵，可以呢疼惜所有众生，不忍吃众生肉，所以我们就要推广茹素啦。很多的灾难，人力是挡不住，那唯有呢虔诚的心，大家共同努力，安尼这么多的人啦，一定要夹起来，用安尼的核心，还要呢这个心啊，还要真正的人啊，贴心合众天行啊，这就是
一天一天的把话一层一层的传。所以请大家，我们都是第一代的慈济人，大家看到了无常大火，真正的要更紧急的把心要赶快合起来。这是今天跟大家所分享那我们要跟其他的慈善机构真正的还要交接在一起。我们呢可以手拉着手这是很好这总是呢对的事做就对了。